欢迎收看《健康2.0》，我是江文俊，我是伟如。你有健康问题方面的困扰吗？网络上这么多的健康资讯，你要怎么分辨哪个是真，哪个是假呢？赶快加入健康2.0赖好友哦，里面有很多的健康知识，帮助你照顾自己还有家人的健康哦。其实我们常常会觉得自己常会手麻、脚麻，会怎样甩一甩嘛？对啊，甩一甩，哎，好像就比较好，就不理它了。但是要小心哦，这有时候可能是一些小中风的症状哦。另外，如果你手麻、脚麻又合并无力，你第一个想到的是啊，我可能中风了，没错。但是有时候会有更可怕的疾病在后面，就是脑瘤啦。对，脑瘤的症状其实跟中风有点类似，但比较不一样的是，现在一般人都会有头痛的困扰。你可以看一下你头痛的时间是在什么时候。假设你是白天不痛，但是晚上特别痛，小心哦，你有可能是脑瘤哦。对啊，所以今天就告诉大家，很多人头痛，他可能觉得啊，我吃个止痛药或是睡一觉就好了。今天就告诉大家哪些头痛你真的要小心啊。没错，脑瘤真的听起来非常可怕，像是最近病逝的殡葬大亨李世聪呢，他其实就是因为脑瘤病逝。不过看他之前的病史，其实他有中风过啊，淑琴姐。事实上呢，他在中风的这一次过程非常的幸运因为当年在2017年呢，大概应该他59岁的时候，那时候是怎么发现中风的呢？他当时正在参加一场晚宴，那在晚宴的时候呢，就是大家对酒当歌嘛，所以当然就高歌几曲，飙高音的时候，对，飙高音的时候，突然间呢，麦克风就从他手中滑落下去，那就发现，他本来还想硬拼，还想接起来，那个时候。非常幸运的时候是台下刚好有现在的台大医院院长，当时是副院长吴明贤医师在场。吴明贤医师一看他的状况说不对，你现在你张开嘴巴说话，然后你舌头伸出来，我看看。后来发现舌头伸出来，舌头就往左边偏了。他就说你不对，你中风了。马上没有等救护车来，先打电话到台大说准备开刀。然后这边在几集呢，从大池一路杀回去台大医院，在半个钟头等于抵达台大医院就准备好开刀了。所以照道理，他那个时候是左中大脑动脉的中风，老实说完全几乎没有留下后遗症，非常幸运，因为他等于最快的时间之内就处理完成。大家可能常说大难不死必有后福啊，没错。没想到在2020年的时候，他跟友人的聚会，突然间这次又来了，那全身无力嘛，开始跌倒，大家就想以前中风过，这是一定是小中风，二次中风。讲当然尔，就后来发现治疗成效没有很理想，一看才发现原来不是中风。2021年确定的时候，罹患的是真的这一个就难了，这个真的现在的医生来讲，对他也觉得很麻烦的，就是神经胶质脑细胞瘤，而且它是属于恶性比较高的，对。那个时候开始呢，还是有做过手术，也有吃标靶，也有做化疗。事实上呢，他比一般的人算撑得蛮久的，因为他甚至连特别的治疗都做了。就是有些人会听过比较少，叫做 TTF 电场治疗。他用 TTF， 现在老实说，据了解啦，它现在价格有比较降一点点，可是好歹1个月就是80万左右。对，80万。那如果你有特殊的情况，据说可以买1送1，我不知道啦。但是就是一个很贵的治疗，而且呢，你等于做的就是一直做下去啊。可是没想到呢，还是没有办法帮他的疾病逆转。最后呢，2023年就先前呢，因为恶性胶质细胞瘤过世。所以从2020到2023，大概3年的时间呢，还是过世。然后不过他好像发现是比较。也不能说比较晚了，好像是他的胶质细胞瘤分裂好像比较差，对，就是比较差的所以被写在第4集那一种，然后就想问丁医师了哈，这个东西到底是个什么东西？为什么它的这么的恶性呢？而且一般人如果得到这个东西，到底可以存活率是多高啊？所谓的这种胶质细胞瘤，我们如果说讲英文叫 GBM，那 GBM 其实就是我们脑瘤里面最恶性的。事实上以前我们在训练的时候，曾经碰过一个病人，他从发作。被我们发现到死亡2个礼拜，2个礼拜，这么快？对，他可能很大颗才发现，没有啊，非常非常小，因为它的恶性度太高，位置然后它所在的位置，然后它只要一分裂，细胞就没有养分就死掉。最后我们刚开始发现的时候，像是一个什么脑部的脓疡，结果。后来是因为我们的那个病理科的主任非常厉害，他在那个脓疡的最边边的地方找到几颗癌细胞，结果才知道它是 GBM， 就是最恶性的。那一般这种恶性肿瘤平均存活率1年就很不得了。所以像它能够在3年，其实效果是已经非常不错。对，就是现在他可能用了很多先进的治疗都上去了。没错。当然这种治疗，因为它没有一种标准的治疗所以什么先进的治疗都会用在他们身上。有钱人嘛，尽量用。什么都是。那会有什么症状呢？这个其实就跟他所受到的那个长的位置是一样的意思。对，甚至有一些
脑瘤哈。他最先发现的时候是精神科发现的，因为他长在额叶，个性改变哈，个性改变，情绪不对，然后睡不着，然后有些人听到幻听，然后闻到奇怪的味道，然后甚至怎么样，最明显就是有些人第一次发现的时候就是癫痫发作，对，那癫痫发作，大部分年长的人或者是就是小朋友的癫痫发作可能没有看到什么特别问题，但是如果说超过年轻人甚至一般的正常的中年人或者怎么样发生癫痫发作，一般来讲很有可能就是脑瘤。对啊，所以其他的症状是千奇百怪啦哈，都可以啦。所以只要看人家怪怪的，就要小心脑部是出问题哈。那另外，它为什么这么恶性？就是它跟正常的脑组织边界分化不清，所以你在切的时候很难完全切得干净哈。可是脑跟肝脏又不一样，我们肝脏多切一点点还会再生啊，会怎么样啊？可是脑组织切了就是切了，对不对？就没了。对啊，比如说你这个在这边，我为了要把它切干净，我可能要整个切掉。可切完之后，你可能半身不遂啊，这样子有意义吗？又不能讲话，变得跟植物人一样，所以这种就没什么太大意义嘛。对啊，江青像你们开那个肚子的，一般来讲我们叫做 M block 嘛，要把那个脑瘤左边右边各5公分，然后没有肿瘤。对，他讲就是我们开一般的癌症是有安全距离的。那可是你这个怎么样安全距离啊？开下去，脑就不见了，好不好？对啊，就没有脑子了。开完之后就完全没有说明，这没有什么意义嘛。哈，我们刚刚看到他有讲到一个电场治疗，这个大家都很陌生啊。当然这个还没有在台湾不是一个很正规的医疗啊。不过很多人其实，在第4期的病人，大家为了续命，其实会去尝试一些方法哦。请问一下戴医师，这个电场治疗是什么东西啊？电场治疗其实运用的是我们细胞其实就是一个电场，那细胞膜带电啊，对，它就是这样。因为我们的细胞在这个它在所有的运作啊，包括像离子进出啦细胞要运动啊，或者是说所有的营养要进出，它其实牵涉到就是电场，都有一些电荷的流动。对，好像钠离子要流进流出啦，或者是钾离子要流进流出，其实都是电场。所以它的运用的概念就是这个电场的概念，所以用这个电场呢去影响到细胞细胞膜的变化，是不是这样呢？就可以抑制到细胞的复制？是，对。那我刚开始在听到说电场治疗，会不会是一个不是真正很好的一个这个标准的医疗啊？结果我去查了，结果这是美国 FDA 核准的而且在2011年就核准所以是很早以前。对，其实现在我们常在那个脸书就看到一些广告，是所谓的躺电场床。说躺电场床呢，精神会比较好，体力会比较好。那我还没有试过啦，我心想试，但是呢，像这种这个对于脑瘤的部分呢，用电场治疗，目的就是把这个癌细胞的这个电场的变化呢压制住。是。那其实那个脑部的肿瘤，我们常常是从良性的开始算。对。好，良性的最常见是脑下垂体的肿瘤，而且很常见是年轻的女生。所以我手边很多那个年轻的女生，差不多20岁啦，20几岁，跟你没关系。这一直在头痛，他有时候痛了3个月，然后甚至眼睛2个这个已经复视了。是，那其实这个就很容易跟这个 GBM 去做一些鉴别诊断。是，那我们常常就是这样的病人呢，做个脑部的核磁共振，大概就会知道。是，其实它比较常见是在脑下垂体。那在脑下垂体，我们有时候就是大概是抽个泌乳激素，就看得到呀。大概是知道它如果高的话，那就确诊，直接给药吃就好，它就会消掉。所以我手边很多病人呢，其实像这种良性的呢。开刀也不用，吃药大概就消掉。OK， 但是比较担心的就是这种 GBM。对，那我自己的治疗经验有几个啦第一个是有一个病人是大概在12、13年前，那这个病人是那时候那个长了一个大概3公分左右的那个 GBM， 这个 GBM 就长在这个额叶。那开完以后呢，我们就一直给他用辅助性的这个化疗药物地蒙多，每个月吃5天。这个病人竟然维持了5年。不错啊。但是到第5年还是复发了。对啊，第5年复发的时候呢，一开始的表现是头痛，然后呢，这个行为又改变，然后脾气又改变。好，所以大概非常符合像脑部受影响。对。那我还有一个经验是一个年轻人20岁左右的他也是确定是 GBM。那其实那时候已经昏迷了。那病人那个家属把他送到我们这边来，那我就给他用比较新的标靶药试看看。结果一打就醒过来。他病人又把他延长了3到6个月。3到6个月所以我们还在讲是。不是要各位说去那个追求这种很新的治疗但是它还是有一些科学的证据啦，没错，至少它是 FDA 核准的啦，它的平均中位期、存活期就是假设100个病人，第50个大概是活26个月因为这种病例案
那个病例数比较少的，我们一般不会算平均值，我们就算中位数比较准了。是，它对照组15.6个月，感觉是有延长了5个月啦。没错。但还是要跟大家讲了哈，就是还是要先走正规的治疗啦，正规治疗成功率还是比较高。然后，但是在正规治疗效果不彰的时候，你再考虑这些其他的另类疗法了。没错，我们脑部会长肿瘤，中医就认为呢，应该是我们的气血跟阴阳不平衡，要调节啊。我们平常可以喝什么做保养？其实脑瘤在中医，首先我们考虑的是热毒跟血瘀啦，所以一定会用到清热解毒药跟活血化瘀的药。然后尤其针对这个脑瘤造成的一些效应，我们第一个首先要控制的是这个脑水肿，你要降脑压嘛。对。所以你必须要用到一些像是一些活血化瘀或清热，然后去减少它的一些发炎反应。是。像我们用这个茶叫降压排毒茶。那为什么说排毒呢？因为我们的这个脑肿瘤它会有一些分泌，那这些分泌可能造成局部的一些刺激，然后也会可能产生一些变化，包括说情绪的一些改变啊，或者是有一些麻木、抽搐等等。那这些症状的时候，我们可以怎么用呢？我们可以用像丹参，它是凉血；黄芪它本身就有一些这个清热解毒的效果，可以抑菌，然后减少发炎的反应。那黄芪呢？黄芪除了我们平常讲说可以这个补气之外，它在这个地方它可以用来做那个利水所以我们这个降这个脑压嘛，需要把这个水利掉。那泽泻是我们很常用的一个利水药，所以利水消肿，再加上天麻对我们一些头晕头痛，比如说我们今天因为脑水肿可能造成头晕头痛，会恶心呕吐，是那如果你有这种情形的时候，我们用一些天麻，那这个就是我们平常常来用来缓解这个脑水肿的一个常用的处方，只是我们今天把这个药量稍微缩减一点，让它变成一道茶饮。OK， 所以这个是一般有病的人才喝的啦。对。那再来就是有脑瘤的人常常会带有一些身心症，身心症就是譬如你睡不着啦、焦躁、烦躁等等。那最主要是脑瘤本身去刺激到我们身体的一些反应，你可能肾上腺素的增加，或者是甲状腺也会受到影响，甚至是你的这个泌乳激素啦、交感神经可能这个都会受到影响，所以会有躁扰不安的情形。那这里介绍一个，这叫医学中参西路，这也算是一个古方子。然后它这个叫健灵汤，健灵汤我们用它来干嘛？用来安神。所以这里面有这个龙骨跟牡蛎，这两个是我们常常用来重症安神的药。再来就是这个代赭石，那代赭石它除了说可以重症安神，它对于肝阳上亢的这种头痛也是有帮助的。那再来就是这个生地黄的清热凉血，柏子我们常常用来安神。然后这个白芍，那白芍它有一点益心气的效果，补益心气。然后在这个山药，山药也是，山药它有点益脾胃啦，然后再来就是我们的牛膝可以散淤血，那刚好符合我们这个脑肿瘤造成的这种现象，所以可以达到一定的安神的效果。OK， 所以这两个茶饮介绍给大家了哈。另外我们常常讲说肿瘤就分良性跟恶性嘛，对，恶性的大家都知道一定要处理可是如果长在脑部，连良性的都可能造成很严重的症状，是不是丁医师？对。如果讲脑瘤只要是脑瘤，我们都不认为它是良性的。对，因为所谓良性肿瘤就是长得慢而已。对，那长得慢的话，它终究是会长得越来越大。像我们常常碰到很多良性的肿瘤，第一次我们看到就已经5公分、6公分。对，那当然这种肿瘤很好看，因为等于肿瘤已经帮我们把它的那个空间都已经做出来了。那最讨厌就是那种很小的肿瘤。所以在很多时候，我们在开那种很小的肿瘤，我们要尽量减少它后续的一些后遗症，包含什么癫痫发作啦、视力的问题啦等等的这些问题的话，那就需要像以前我们在台北荣总的时候，它有所谓的 Navigator，开刀的那种导航系统，那就可以让整个脑瘤干干净净的把它拿掉。对。那一般来讲，那脑瘤长在这个到底会有哪些症状啊？跟那个你说长的位置，大概有哪些位置会引起一些特别的症状吗？尤其是像颞叶的它有的时候会影响到听觉。颞叶是旁边的嘛？对，很多人被发现是什么精神疾病，因为我听到什么特别的东西，其实都以为是上天的指示，听到什么东西没有长东西啊？对，所以很多精神科的病人我们其实会建议他最少先做一个电脑断层。确定不是
那个脑瘤或者什么的问，OK，题之后，再以精神科的方式来做治疗。 OK 哦，所以除了一些手脚，常常知道什么手脚没力之外，出现目前感觉甚至幻视也有可能嘛，对，整夜，对，眼睛有时候会看到很奇怪的东西，很特别的光，对，哦，那个不一定是天眼神机，不一定是天眼啊，对，所以当自己莫名其妙出现感觉的时候，还是找专科的医生做个脑部的检查是比较安全的。然后，其实很多人都会头痛嘛，你头痛会做什么？吃个药去睡觉啊，不然就去按摩啊。但是广告之后回来，我们就告诉你有哪些类型的头痛，或者是哪些时间的头痛需要特别注意哦。预防脑部的病变，红豆其实可以帮忙哦。主持今天要做的是红豆的盖我饭。们今天要做这一道呢是鲑鱼红豆盖饭，很简单。我今天准备了3种食材，就要把它形成一个釜烧饭。地瓜、红豆跟糙米。哎，这种配合蛮奇怪，红豆拿来做盖饭。其实我跟你讲哦，红豆跟米饭煮在一起其实非常棒，而且很好吃。我们先把它放在砂锅里面，放在砂锅里面就给它做一个焖熟的一个。你这个是已经熟的饭吗？对，已经熟的饭。但是呢，我们就是把这个红豆这也煮烂了嘛，哈，煮过了。但是我们这个红豆水呢，把它留住，把它留住，有一点点的水了哈。对，那接下来我们要把这个地瓜的部分呢，地瓜部分这都熟的嘛哈，熟的哈。对，把它放进去之后呢，我们现在呢在锅子里面稍微拌一下。你有开火吗？有开火，开到最小火，对，开到最小火。然后把它拌一下之后呢，接下来干什么？我们就把它加一点点那个鱼骨高汤进去。鱼骨高汤进去。对，让它有一点那个营养价值在了。所以我们现在把这个鱼骨高汤的部分呢，把它加进去。哦。现在最红的是树林的热炒店，树林的热炒店是，对，好，我们把它加进去之后呢，那接下来呢，我们把它呢先盖起锅盖，好，焖一下，稍微让它在锅子里面呢，去把它做一个蓄热的一个动作哈。那接下来呢，我们开始要炒这个鲑鱼的一些料了。首先呢，一样，我们先把鲑鱼放进去，不加任何一滴油，不加任何一滴油，要借油，对不对？对，把油借出来。先把油借出来。那在里面呢，就给它做一个翻炒。这时候呢，才开大火哈。那接下来呢，我们把鲑鱼放进去之后呢。现在让它稍微呢有一个四周围有一点，人家稍微炒到有点熟的样子，就有点像变色一样了。好，来问一下伟如，接下来先放什么？先放红萝卜不是，或是洋葱，先放盐巴，先放盐巴，对，先放盐巴。盐巴放进去之后呢，让它有一点味道呢，先让它进去在这个锅里面，先开始炒一下嘛。对。那接下来我们才要放洋葱。好，沈医师怎么看这道料理？其实，在糙米中放入红豆，它可以增加我们身体没有的这个氨基酸，大概有9种。然后再来是红豆里面还有一个赖氨酸哈，它可以帮助我们的钙质的吸收，它对活化我们肝脏的功能是很有帮助的。那再来就是红豆还可以平衡到我们的身体里面氨基酸的这个种类了哈。那糙米呢，它除了说我们可以防失智，它对我们的高血压啦、这个血糖啦、过敏啦。这些肝功能啊，它都有一些很好的一个效果。尤其它糙米里面含的肌醇，它对我们肝脏的排泄、代谢废物是很有帮忙的。OK， 好，像红萝卜也放进去。把红萝卜放进去呢，记得一件事哈，我们就现在呢，我们把鲑鱼的油呢逼出来之后呢。接下来我们把它放点橄榄油下去之后呢，让它2种油的味道并在一起，先让味道激发出整个那个洋葱跟蔬菜的一个香气，其实非常棒的哈。那我接下来呢，把这个菠菜的部分放进去。对你绿色的蔬菜呢，你要放菠菜、小松菜、油菜都可以。对，把它放进去，大量的菠菜放进去之后呢，一样呢在锅子里面呢，就给它做一个翻炒。记得我们现在呢，因为鲑鱼是切丁的对，现在已经成为熟的状态。很容易散碎，所以呢，我们在翻的时候呢，特别注意一下。对。所以刚才又是算炫技的一种，这是必须的，必须的。对。我们现在呢，在锅子里面就给它做一个翻炒的一个动作哈。那现在翻炒之后呢，整个里面呢花花绿绿的非常漂亮哦。我们现在把鱼骨高汤的部分呢再放进去，先放1瓢。记得一样，我们现在燕麦酱油的部分呢，现在加。好，那再1瓢，为什么要这样？我们就是不要让它太咬色。你就是我以为说一次就是不要加2瓢，就不要让它太咬色了，不要让它太咬色。我们现在呢，放进去。那接下来呢，我们稍微呢去把它散一下，让这个整个鲑鱼呢完全熟透。好，也记得一件事呢，鲑鱼呢不要让它太熟。那接下来我们把
起司的部分呢，把它加进去。对，哇，这小朋友会很喜欢哦。加进去之后呢，这其实那种香味呢就非常够的哈。我们现在把饭的部分先关起来了。它这些饭的部分呢加热已经够了。对，把起司放进去之后呢，把它融掉就好，完全融掉。那融掉之后呢，其实记得一样把融掉这个起司之后呢，关小火。是。关小火之后呢，整个起司的香味是出来的。对啊。然后呢，让它整个颜色很漂亮哈。接下来把蛋的部分呢放进去。一颗就够了，现在蛋很贵了。经济考量啊，经济考量啊。你手头宽的时候可以放2颗，稍紧就放1颗，放进去，放进去之后呢，关起火源，那开始呢，再慢慢的去给它做一个收汁。那接下来我们要准备一个所谓的冻饭碗，然后圆的用方便都可以打开。你把饭装上去是这样。这个饭呢是非常香的，对，非常香。地瓜，红豆 ，OK， 然后再把这个淋上去。对。那我们这样帮你促进脑部健康的料理就完成喽。推荐这道鲑鱼红豆盖饭给你，糙米与红豆的组合，活化你的脑力，再搭配鲜嫩的鲑鱼，营养均衡又满足。现在的人呢，普遍都会有头痛的困扰，但通常呢，我们可能按摩或者吃药，其实它就会缓解。但如果你的头痛是突如其来的，而且伴随着恶心、呕吐，甚至反胃，小心哦，可能是脑部方面的病变哦。是，而且呢，你会发现这些头痛啊，它常常是你以前没有这个状况，现在开始出现，然后越来越严重，这真的要特别小心。比如说，这当中一个30岁的这个男性，他就是一个上班族嘛，以前没有什么慢性疾病，突然间就开始发现说，自己会头痛，而且这个头痛呢是那种头痛欲裂之外，痛到会恶心、呕吐，而且最特别的是，他发现说这个痛，他有时候是连吃止痛药都压不下来。还有另外一个特征是什么呢？他发现有时候会痛到从睡梦中醒来，痛醒之外还有一个特色，他发现有什么情境之下会更痛呢？就是当他如果比如说上厕所。用力的时候，或者像咳嗽这些用力的时候，它会更痛。那这后来真的是因为止痛药也没用，一定会去看病的嘛。一看病才发现啊，不得了，原来它这不是普通的头痛，它不但有脑瘤，而且合并已经有脑水肿的状况。所以医生就要开始说，怎么样能够治疗？是。另外一个也是一样，是个很年轻的37岁的男生，他也一样。过去因为有些女生一天到晚在头痛，痛到都已经跟他成好友，可他也是以前没有这种状况，可是主要从半年前开始觉得他这种很频繁的头痛，但状况呢就时好时坏。一开始当然也是吃止痛药，有时候止痛药撑得过去，有时候好像觉得没有太大的效果。一样的，你会发现它跟前面一样，它痛起来会合并有恶心、呕吐，而且呢什么时候会加重？打喷嚏、咳嗽的时候会更痛，而且它还一模一样的是睡梦中痛醒。这个时候讲这好像不对劲，去看就发现了它是那个颞叶区有一个肿瘤。那这些症状可能因为肿瘤太大了，也会压迫到导致头痛。所以有脑瘤的不能感冒呢。对，没办法打喷嚏。另外一个呢，就发现有一些人他真的相对，就说像女生，那女生只有20岁，她的痛也是，她说她的痛痛到什么呢？像被雷打到那么痛。那这种痛一来的时候，甚至呢会觉得整个脖子都硬起来，僵硬，然后。因为已经很严重到觉得工作都没有办法专心，因为非常的痛，后来去检查就发现呢，我觉得他是相对幸运的，因为检查发现他是脑动脉瘤，因为这种瘤常常在你还没有症状来的时候，第一次症状就是它破掉了，就是最后一次，对，但他运气很好，他其实是有脑动脉瘤引发这些症状，可能因为比较大压到，那幸运的是没有破掉，所以他透过一些我们现在的支架手术等等，他血液分流之后就把它控制下来。其实为什么打喷嚏或是怎么样的上厕所会特别痛？因为那时候血压会升高嘛，你咳嗽用力嘛，脑压突然间升高，你本来脑压就高，突然间一上来就更痛啦，所以也不能便秘啊，太用力就可能会那个。就想问一下那个丁医师啊，其实很多人都会头痛啊，我们到底如果我们遇到头痛去看医生也不对啊，到底有哪一种头痛我们要小心，就一定要去看医生啊？平常我们有的时候真的是有一次我就闹过一个小笑话，然后跟一个朋友在聊天，然后讲到最后他很烦。我这边不舒服，那边不舒服，最后说了一句话，我说有病你要去看医生。那你就是医生，没错。大家2个人就相视而笑。那其实头痛真的是大哉问，是像刚刚我们讲的那3种疾病，都有可能是什么偏头痛。对啊。但是呢，说句老实话，我们真的是我们的那个健保真的很好。碰到这样子的状况，如果说真的是吃止痛药都没有什么效果的时候，最好是来医生这边看一下。当然不来的时候不要给我们点菜哈，我要做核磁共振，对。但是很重要的是要告诉我们头痛的形态。是，其实像刚刚那几位。
我们常常看到的就是怎么样，早晨清晨头痛。是。那刚刚江皮所讲的，就是说脑压会增加，对，咳嗽啦，便秘啦等等。那为什么早上？因为我们早上平躺嘛，那所有的那个血液循环都进到脑子里面去，脑子整个肿起来。记得人家说肝脏是没有什么。没有感觉的器官嘛，其实脑子里面没有痛觉器官，也没有啦。对，脑子里面没有痛觉器官，但是呢，当它整个里面有肿起来的时候，撕扯到旁边的脑膜，脑膜就有了，对，就会有。肝脏也是啊，肝脏外面包成膜，那个就是腹膜，那个也是有痛觉神经的，可是肝脏本身是没有的啦。所以一般来讲，如果说要变成是脑瘤，大部分比较上是清晨的头痛。是，那到底会有哪些情况的头痛？哪种样子的头痛，我们一定要特别小心啊。其实像刚刚第3位的那个女生她的动脉瘤，这是最可怕的，是最可怕的。为什么？我们的经验动脉瘤当它发作破裂之后大概有1/3根本送不到医院。对啊，直接就送一个图就再见了。对，那有1/3是送到医院就没有了。真正能够变成可以治疗的，只剩下了1/3。而这剩下的1/3有1/10可以走得回去。事实上90%都会产生一些症状。所以当你如果碰到那种像那个鞭打式的那种疼痛，那可能就会需要对。然后很重要，这个疼痛你从来没有经历过，第一次或是最近越来越频繁，对。然后还有一些神经症状，比如说手脚没力啦，等等等等。那有一些时候，他有发烧，那可能脑炎啦、脑膜炎啦，这些东西都有可能。是，那这些状况的话，请务必赶快，甚至有的时候，必须要到急诊了。对啊，所以要告诉大家，我们不是要大家浪费医疗资源，因为头痛的人真的太多了。没错。但如果有这些情况，比如说头痛合并有神经的症状，可能是无力啊，或者是你这个头痛很奇怪，用力咳嗽的时候特别痛，或者我刚才讲的。便秘，只要是这些会增加脑压动作，你就很不舒服的话，你就要小心脑部是有问题啊。然后刚才讲像雷击式的头痛啊，超级痛那种感觉你这辈子从来没这么痛过，你也是要小心的另外就是刚才讲的发烧啦如果你头痛合并有发烧，你还是看一下医生会比较好啦不过戴医师，你说从时间方面，比如说是早上头痛、下午头痛还是晚上头痛，也可以稍微区分一下，你是不是要去看医生，是不是？对，所以我们在那个看到病人头痛的时候，我们大概从几个方向去问了第一个是人事时地物，对，看到谁会头痛比如说看到前男友啦、前女友啦、太太啊，太太要钱了，小孩要钱对不对？或债主但基本上是对啊，这个血压高，蛮合理的啦。对啊，对，那时间就是早中晚头痛。早上容易头痛，或者是说，譬如说10点头痛，对，那下午是3点半头痛，是那在嘎线条，那晚上的话，经常是晚上睡前头痛，那这个时候当然还是要判别一下血压，是，所以我们从时间呢去想一下，说，病人是不是有可能是这个血压的问题？对，其实我第一个当然还是病人到门诊头痛，我第一个一定量血压啦，其实这样抓到高血压。造成的头痛的比例还蛮高的，但那像这种头痛就很容易解决，开个高血压药就结束了，病人头痛得到很大的改善。那人事时地物就是哪个时候会头痛，比如说上班以后才头痛，他下班回到家头痛，这个地点会不会决定他头痛？如果是因为地点差异而比较为头痛的话，有时候可能是环境的问题，环境，所以也不见得一定是脑部里面的问题，是还有那个。这刚刚讲的人事，还有什么事对什么事情？对这个事情也是会影响头痛。那当然，如果说病人是一直整天都在头痛的，那我们就要怀疑是所谓的器官性的问题。从早上一直痛到隔天，甚至三四天都不会缓解。其实这种问题会比较大。是像这种头痛的话，常常是脑子里面可能有东西。这种最好是我们尽快去排一些检查。OK， 所以就从这个方向。就好像刚才第一次讲的因为脑瘤的疼痛跟脑压很有关系脑的大家都知道水往低处流嘛，是我们起码白天是站着嘛，所以那个脑脊髓液还是在底下比较多。可是你晚上睡觉睡了一整天，平躺所以就都灌到脑里面，所以脑压会特别高了。是，所以很多脑瘤人会发现说，也许他整天都在头痛，可他早上起来的时候是特别痛所以这种就要小心一点没错，头痛的时候普遍大家都会想要吃止痛药嘛，但其实按穴道也可以帮忙止痛，甚至连鱼汤都可以帮忙鱼汤啊，这个头痛其实在中医也是分很多了，对，风寒。
风湿、风热，这都属于不同形态的感冒的头痛，甚至血虚，像女孩子月经前会头痛。好，那血瘀好，或者是痰阻，或者是这个热毒，就跟我们的刚才讲的这个肿瘤也是有点关系的。是。好，那我们怎么样去解决这个头痛呢？我们有双手，所以我们可以用手来按一下穴道。好，第一个穴道叫做列缺穴，列缺穴在这个地方，也就是说我们两个虎口虎口交错，你食指压在我们的这个桡骨经图的外侧的内侧，桡骨经图的内侧，这里就是我们的列缺穴。列缺穴，这就10种穴之一，叫头项循列缺。那它因为又跟我们的肺经相关，所以一些感冒性的头痛可以用这个。压这里对，然后再来就是束骨穴。束骨穴束骨穴在小指头的脚的小指头的外侧。外侧。外侧的。它这个是膀胱经啊。我们常说头痛医脚，就是医这里。就是这里。那你去扎这个地方，它整个头部的那个肿胀感、那种闷胀感会整个下降。所以它对于我们这个，因为它是膀胱经，它会经过我们侧边这个后腰一直到头部，所以脖子痛啦、腰痛、屁股痛，这个穴道是蛮好用的。好，再来就是一个上心穴。好，上心穴在我们这个鼻梁中央直接上来到我们的这个额头入发际1寸的地方。入发际1寸的地方，我们可以用我们的这个拇指的关节去压它。对，这个地方我们看到，对，它附近有什么？有鼻子，有眼睛，所以鼻塞啦、鼻子不舒服、眼睛痛的那种造成的头痛，都可以压，可以用这个上心穴。OK， 所以这3个穴道介绍给大家，所以头痛的时候，万一临时间找不到止痛药的时候，这个3个穴道让大家好好的用一下。是，鱼汤也可以帮忙。再来是鱼汤，鱼汤里面我们放几个东西，一个就是红豆，刚才讲到红豆很好用哈，再来就是川穹，那川穹其实也是中药的一个止痛药，它常用来一些筋骨酸痛、头痛等等，所以中医有一个川穹茶调散，它利用这个药，然后配茶喝，就等于我们那个普拿疼配咖啡喝，有点那个效果。好，这个红豆的话，当然我们先泡过，然后川穹跟红豆一起煮个半个小时之后，你再加鱼肉下去煮。为什么要特地加鱼肉啊？挺好奇的。为了要让你好吃，当然这个鱼肉调味，鱼本身也有一些养脾胃的效果，但对我们的气血循环是有帮助的。是所以这鱼汤也介绍给大家哈。其实我们有时候看到人家一个人，他说他脸上麻麻的，会痛。你可能就会说他中风啊，对，或者怎么样但是有的时候怎么一边脸好像不会动？有人说你这个是颜面神经麻痹，也有人说你这个是3叉神经痛。你知道这2个的差别到底在哪里吗？我们广告之后回来告诉你。一般人呢，假设你的脸部开始感觉麻麻的，甚至会痛痛的，甚至早上起床发现自己的眼睛啊，还有嘴巴都是歪斜的，大家一定会觉得，这是中风吧？但其实没这么单纯哦，可能是3叉神经跟颜面神经的问题啊，淑清姐。对啊，就像刚才戴医师讲，那个有些人压力大的时候头痛，有些人累到要死的时候会发现，早上醒来怎么2边脸会不对称？对啊，可是不对称有不一样的不对称。比如说我们现在看这个我们的细缩一解陈小金，他呢其实因为本来都拍这个台湾这个收视率很好的类戏剧，后来去拍了8点档，后来就发现拍8点档跟类戏剧完全不一样，8点档很累，累到好像说可能连续很多天操劳，就发现有一天，你看你有发现脸不对称，因为一边脸肿起来。对，他说那时候因为其实是牙龈肿了，那肿那本来是牙齿痛，后来变成3叉神经痛。可他说痛到后来甚至觉得痛到脸都觉得麻掉，好像都没有办法。可是甚至有一阵子呢，他觉得说我这样会不会是中风啊？因为觉得有一边脸麻麻，感觉不大正常。甚至接下来有一天呢，他甚至因为太累了，拍戏拍到只昏倒在现场。大家想说真的是不是中风？没有，其实他真的后来就发现跟真的可能是就是3叉神经。可另外一个累到出问题的是我们的贾斯汀比伯，他呢先前本来要开这个巡回世界演唱会，那是之前不久前临时喊卡。他为什么喊卡呢？他有在他的社群呢秀出这张照片，大家可以发现什么事情？他眼睛怎么？对，他有一边的眼睛是闭不起来的哦，有一边眼睛是没有办法闭起来，然后不能眨不能笑。那大家跟他说，那发生什么事呢？他也不是中风，他说他发生的事情叫做呢，一个我们大概听都没听过症候群，叫做伦谢亨特氏症候群。要看着字念才会念，一定要看着字才会念，有时候看着字还会漏念。对，那这个是什么呢？他说原来是那种带状疱疹的病毒攻击了他的这个相关的耳朵跟颜面相关的神经，使得他这个神经没有办法控制他的颜面，所以眼睛不能眨不能笑。
然后呢也不知道多久才会好回来。哦，可以说，我们就想问一下丁医师啊，是这一位是叫做三叉神经剧痛哈，痛到脸颊麻掉，他也觉得自己好像是不是中风了啊？这一位是所谓的怪怪的轮谢亨特氏症候群，不过影响到的是颜面神经，也是面无表情哦。所以我们当他看到我们脸上开始有点痛，又面无表情的时候，我们要怎样区分我们到底是三叉神经痛还是颜面神经麻痹啊？这个我们要看神经解剖了。哦，其实我们人总共12对脑神经，对，那实际上管颜面的运动，就是第7对脑神经，就是颜面神经。对，所以像刚刚那个 Justin Bieber， 他的那种就是颜面神经发生问题。是。可是如果说是感觉神经，是第5对脑神经，是三叉神经，那是三叉神经。对，那三叉神经为什么叫三叉神经？它就是它出来的时候有就分3叉，1叉、2叉、3叉，好不好？没错，对，就是上面的痛，中边的痛，下边的痛。是。所以刚刚我们私底下聊的时候，你不是说牙齿的问题吗？对，很多三叉神经痛是被牙科发现的，对，因为他怎么看他的牙齿都很好啊，就觉得怪怪的，都快拔光了，还是没有啦，不要这样讲，他们都不会，不要这样讲，不要引起医疗纠纷。我有一个好朋友，这个上市贵公司的老板，然后常常在开会的时候，他有三叉神经痛，他每次在那边开会突然痛的时候，他讲。下面的那个员工就以为他刚报告报错了，对啊，老板在没有三叉神经痛，对，那是三叉神经痛，对，所以这个疼痛或者是麻，这个是三叉神经痛。但是如果说是没有力气，没有力气，颜面神经总共5支，对，包含也是上中下这些。最常见的以前就是我们讲说，如果大家对日本人日本的那个历史比较熟悉的话，有一个叫做伊达政宗，他是以前的那个在这个东北地区的一个大名，他绰号叫做独眼将军，其实他就是颜面神经麻痹，为什么？他感染了之后呢，眼睛闭不起来，那眼睛闭不起来会有什么问题？第7对脑神经还有一个很重要是眼泪。所以当你眼睛闭不起来，又没有眼泪的时候，你的眼角膜最后就失明了，所以它叫做独眼将军。所以类似像这样子的，如果你碰到的时候，要赶快先到我们的门诊来，倒不是需要到急诊啦。尤其是这种颜面神经麻痹我们如果说能够再早一点使用一些抗病毒的药物，甚至一些必要的时候需要一些类固醇，那这样子的话。其实是可以恢复到几近看不出来所以其实这种神经的问题，很常都是病毒感染或造成的啦。所以有时候需要一些类固醇，有时候需要一些抗病毒的药。像刚刚讲那个什么哼什么东西的，坦白说，我也不知道。听说就是说，因为是带状疱疹长在这个颜面神经的时候，才叫做这个哼瀉症候群。所以其实很容易分。三叉神经，所以其实很多的神经都是运动跟感觉都有的，只是哪个为主而已那三叉神经主要就是感觉为主，所以它就是以麻痛为主。那颜面神经就是以运动为主，所以它主管的就是面部的表情所以如果万一有一天你发现你面无表情又很痛，那你就是2个神经都有问题，好不好？是这样子。但是三叉神经痛最常会不会是自律神经？也有可能三叉神经痛，三叉神经跟那个第7对的脑神经都跟自律神经都有关系啊。是，但是比较常听到就是大家三叉神经痛的时候，都会说像被电到，或者是牙齿痛像持续痛不停。沈医师有方式可以帮我们解决吗？是，这三叉神经痛还是有分啊，原发性、继发性。继发性我们刚才就讲到说，像是一些动静脉畸形或者是直接去动脉瘤了，对，它也去压迫到。那我们这边提供几个穴点那当然在中医它还是有分症型，什么风痰啦、肝火啦甚至有一些像气虚血瘀的情形。我们先从第一个就是这个童子疗。童子疗在我们这个眼睛眼睛的这叫目外眦外侧的5分，就是在这个眼睛边缘。就是我们眼尾这个地方外侧。你讲鱼尾纹，大家比较可以，应该就讨到。鱼尾纹的地方压它，顺便缓解一下鱼尾纹。那这个童子疗呢，它其实就我们这个三叉神经的这个眼支这个地方所以它其实对这个神经是有一点这个缓解的效果。那再来就是我们的全疗，全疗就在这个眼尾下一直到颧骨下这个地方。
这地方刚好是我们全大肌经过的地方，所以我们刚才讲说颜面神经跟三叉神经嘛，这个其实我们念书的时候有一个口诀叫5入7出啦，第5对脑神经往里面传嘛，然后第7对往外面传，所以会运动，所以对这个全髎穴对我们全大肌有一些帮助，那当然全大肌下面还有一些眶下神经，这也是跟我们的三叉神经相关的，再就是巨髎穴，巨髎穴在我们眼瞳孔正中下来，在颧骨下，从瞳孔往下哈，对，瞳孔正中下来，在颧骨下。那这个下面有什么？有提上唇肌，提上口角肌这些肌肉，所以对我们的眼麻也是有帮助的，对三叉神经痛也是有帮助，因为眶下神经也从这边出来。好，那再来就是最后一个，我们讲到这个地仓穴，地仓穴在我们的嘴角边4分，去嘴角4分，大概在这个地方。4分是什么？4分就是比5分小一点。然后比3分多一点。是，没错，就是4分。对，那这个地仓穴就特别，它旁边有这个笑肌啦，然后下面还有一个这个我们叫做瓜轴啦，它有一个结缔组织，它箍住了8条肌肉，所以对眼麻有帮助。但是它对我们这个下颌支。就我们三叉神经下颌支产生的一些症状也是有帮助的，就是地仓穴。OK， 所以如果你有些三叉神经痛，这几个穴道让你稍微缓解一下你的疼痛了哈。但是你说有的时候我们刚才讲说什么这些神经麻痹大部分跟病毒有关系，你说有时候跟肿瘤也有关系，是不是？对啊，我最近就遇到一个实际的案例啊，我这病人是那个乳癌3期，他已经10几年了啦，所以其实乳癌已经缓解，早就好了啦啊。那结果他最近就是突然那个大概最近1个月啊，那脸肿起来，那他说大概肿了差不多1个月，那他住在山上，所以他也自己怀疑说是被蜜蜂叮了，另外就叮成左边就肿起来，但是他肿太久了，他就跑来检查，那我刚开始在想说，这个软软的哈，也许不是真的是肿瘤，对，好，但是我还是帮他排一下检查，进耳鼻喉科一看，结果耳鼻喉科呢进去一看，鼻咽腔里面一看，那口腔一看，那边真的有肿瘤。所以呢，我们最怕的是说他脸肿起来啊。那如果是在比较上方的，或者是说比较那个靠眼睛的，其实我们是怀疑肿瘤的机会比较大。但是如果是比较下方啊，靠这个下颌这旁边的，常常都是一些腮腺的腮腺瘤。但腮腺的肿瘤就比较安心一点，腮腺肿瘤大概99%都是良性的。对。那可是这种会压到神经吗？有可能啊，因为它的位置就是在面神经下方，对，它旁边还有三叉神经经过，所以这个如果是以这个腮腺瘤的话，那耳鼻喉科医师或者是整形外科医师，通常是比较小的时候，他不会建议说，对，要处理，一定要开掉。那除非它的位置慢慢大了，那未来有可能会压到面神经啊，或者是压到三叉神经，他会建议说要赶快开掉。所以你脸歪嘴斜的时候一定要去看医生啊，因为引起的原因实在太多了哈。不然刚刚讲到有很多的三叉神经的问题跟颜面神经问题都跟病毒感染有关系，那病毒感染就跟你的免疫力很有关系哦。所以广告之后就教你做一道增强免疫力的料理哦。提升免疫力才可以面对三叉神经痛还有面瘫的困扰。主厨今天用的是香蕉巧克力哦。对，我们今天要做这道菜也是虾仁巧克力香蕉咖喱面。哇塞，名字好长啊。对，香蕉泥啦哈。香蕉泥当然是我们这个大概黑巧克力吗？超过85%的，85%的哈。那我们现在首先在锅子里面呢，先放油，把橄榄油放进去之后呢，稍微去把它加热哈。是。那一样了，我今天有搭配了几样的一些蔬菜呢，要把它放进去。第一个是节瓜，那第二个是番茄的部分。那节瓜的部分呢，先放下去炒。记得一件事，节瓜在炒的时候油不要太热。哦，为什么呢？因为其实油下去太热的话，一下子缩起来之后呢，它不容易熟透，而且节瓜呢不会香，所以呢慢火下去炒，慢火炒节瓜，慢火炒节瓜，让它更柔滑感一点。当然呢，节瓜的烹调方式有很多种，譬如说最好的方式就是什么，3点橄榄油下去烤。烤节瓜，烤节瓜非常好吃所以呢，我们把节瓜呢放下去炒之后呢，那接下来我们要把这一个番茄的部分放下去，把香味炒出来，那把这个香味跟茄红素炒出来，把它软化，那把它炒软化哈。好，那接下来我们要把这个香蕉泥的部分放进去，香蕉泥放下去会变色，会变色，但是没有关系，因为我们本来做这一道菜呢就有一点褐色，有一点褐色，所以呢，让它在锅子里面稍微合变一下是没有关系的哈。所以呢，我们把它放进去。等一下会有巧克力吗？对，好，放下去呢，
炒。那香蕉如果没有炒的话，味道不会出来哦，香味不会出来，所以我们把它呢炒出有一点甜味。啊，你看我们现在开始慢慢有点变色哦，好，然后有点合变，那但是也不会说变得太离谱了哈。OK， 我们接下来要放的这个高汤呢很重要。是我用柴鱼高汤，加上一点点的绿茶，下去做所谓的绿茶高汤。所以呢，我们把这个绿茶高汤呢放进去，也不要一次到位。所以呢，我们先放一半哦，放一半，然后把它放下去呢，焖一下，炒一下。对。沈医师怎么看这道料理啊？这个黑巧克力啊，它对于我们这个提升我们的记忆力啊，跟免疫力，是，还有这个减少我们的压力是很有帮助。尤其现在最近有2个新的 paper， 它提到就用血液去检测，发现它可以抗发炎，可以抗感染。哇哦！那另外一个脑波的检测发现它可以提高我们的认知跟创造力。所以黑巧克力是很不错的了哈。是。然后再来是刚才有用到香蕉，那香蕉我们知道嘛，它这个果胶的这种纤维很多，牙口不好的人可以多吃，可以去稳定我们的肠道，对于这个腹泻啦或便秘是很有帮助的。好，再来是里面含有这个钾跟镁。那个是钾呢，可以去平衡这个钠。我们常看运动选手都会什么，就是那个慢跑，然后我们旁边放香蕉给他吃，那缓解这个肌肉的痉挛。好，然后再来就是它里面还有 B6，我们一般认为说吃 B 群应该会很有精神，对。而这个 B6呢，它可以去提高抑制我们神经的亢奋的这个伽巴，提高它之后，我们会睡得比较好。所以很多人在睡前他会吃个香蕉，这个都是很好。现在已经把虾仁放进去了，接下来巧克力把它放进去。你现在怎么变成泥状了？对，我们呢，其实你知道吗？像日本啊，他们来煮那个咖喱饭呢，会加一点巧克力进去。加一点巧克力进去，让它风味呢更佳，颜色也比较好看。所以呢，我们现在呢把巧克力放进去之后呢，一样去给它做一个拌炒。接下来呢，我们就开始给它转小火。为什么？因为其实巧克力里面呢有所谓的可可脂，你把它用太大的火下去煮之后会油水分离。所以那个整个小火，对，所以这整个酱汁呢会不漂亮。你看我们整个巧克力颜色，对，整个巧克力颜色、咖喱的颜色出来，就很漂亮。那我们现在呢，关小火之后呢，再把它呢关火，把它呢利用余温的部分呢，让它持续这个做一个加热。我这个面是熟的哦。我们现在要把这个面烫起来，因为烫这个面大概要12分钟。所以我们把对意大利面，对，我们把这个呢是稍微呢去把它呢摆盘一下，转一下之后呢，我们现在要把这个酱汁的部分呢淋上去，对，把它淋上去，对。所以我们淋上去之后，再撒一点那个香菜，对，跟意大利种的香料。对，好，那我们这道帮你增强免疫的料理就完成喽。试试这道虾仁巧克香蕉咖喱面，香蕉与黑巧克力搭配虾仁的新鲜组合，不但能调节血压，还能增强免疫力，让你吃得满足又开心。其实，如果你是病毒感染后引起的什么颜面神经麻痹啊，或是三叉神经痛啊，第一是你说这个有所谓的治疗的黄金期，是不是啊？到底要多久就要去看医生啊？一般来讲，如果说是颜面神经麻痹最好是在7天以内。7天之内哦。对。当然，另外一个我们比较害怕的就是说，它会不会是因为肿瘤而引起的？所以一般来讲，如果你发生类似像颜面神经麻痹或者三叉神经痛的时候，请务必一定要来看门诊。让我们先把这个器质性的问题先处理掉，然后再来的话就是可以立刻用药，对，这样子的话才会比较安全。那一般来讲，我们用药的话，大概可以恢复多少？比如说一人来，他脸都已经瘫掉，你现在给他用药，你大部分用的是类固醇嘛？对，大概会恢复多少？大概如果说一切顺利的话，大概可以到90%左右，可以到90%左右。但其实很重要的一件事，这个一定要教给大家。万一我是左边的颜面神经麻痹，脸歪掉了，说话的时候一定要摸着左边，因为有很多时候，当我们神经好了，肌肉坏了，所以在这样的状况之下，我们要在神经还没好的时候保护我们的肌肉，所以在讲话的时候一定要扶着，OK， 这样子脸才不会歪掉。是 OK， 其实今天主要告诉大家了哈，头痛千万不要轻忽啦，还是要找医生，还是找到后面正确的原因哦。我们健康20，下次见，拜拜，拜拜。我是江坤俊医师。喜欢我们影片的话，请记得按赞、订阅，加上开启小铃铛哦，就能及时收到我们的最新影片哦。